你相信人有前世吗？可以肯定的是，世界上的确存在自称能帮人找回前世的职业回溯师。世界外星文明的顶级研究者多洛丽丝·凯南就是一位著名的前世回溯师。最不可思议的是，他在其中一次回溯中得知了人类真正的起源和早已注定的结局。而这个版本的末日堪称颠覆人类的认知。凯南到底发现了什么呢？新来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，带您了解更多精彩内容。由于催眠和回溯并未经过科学证实，以下内容请大家当故事听听即可，理性观看。这里提到的是一个名叫多洛丽丝·凯南的催眠师，他出生于美国密苏里州，是一位极负盛名的回溯催眠师。很多人都没有听说过这个职业。简单来说，他是通过对对象进行催眠，然后引导对象在潜意识中找回前世记忆，了解更神秘的世界。凯南做过了很多类似的催眠回溯实验，不少对象都回忆起自己的前世，讲述了很多生动有趣的故事，也揭开过不少历史内幕。他们有古埃及统治下的平民，有欧洲中世纪的骑士，有生活在冰天雪地里的因纽特人，也有一战战场上的士兵。这些对于凯南来说都是比较普通的存在。真正让凯南惊讶的是，一些人的前世竟然不是地球人，而是来自外星球的外星人。自第一个外星人对象后，凯南开始格外关注外星回溯的议题，并将实验对象回溯的内容以书面形式记载下来，出了一本名为《地球守护者》的书籍。其中一个名为菲尔的回溯对象，他所讲述的内容引起凯南的格外关注。在菲尔的回溯记忆中，他前世来自天狼星系，他的文明叫做三尖塔文明，这是一个高度发达的文明，掌握着附近星系所有文明的动态和信息，包括地球文明。在三尖塔文明中有一个特殊的神秘管道，通过这个管道可以了解地球的前世今生和一切知识。由于菲尔的前世就是三尖塔人，所以他的回溯能量体与管道兼容，这使得他可以自由穿梭于管道之中，了解地球的一切隐秘，比如关于地球的人种。我们地球上有大大小小数千个种族，还有各种肤色的人。这些人之所以不同，是因为居住环境的不同。在远古时期，由于交通十分不便，环境格外恶劣，人们只能长期定居在一小片区域，经受环境对身体的改变。比如有生活在海边的蓝皮人，有生活在丛林和绿地中的绿皮人，有基因突变的紫皮人，还有我们现存的黑皮肤、黄皮肤和白皮肤。前三种皮肤的人种由于未能适应环境变化而灭绝，只留下了现在的三大肤色人种。菲尔告诉人们，地球并非一开始就有人类，因为地球最初的环境过于恶劣，而人类又是一个十分脆弱的物种，需要一些特定的条件才能生存繁衍。所以直到地球环境变得适宜人类居住，生命的种子才开始在地球各地生根发芽。有些人认为生命源于巧合，但实际上这一切都是有人在安排。地球生命的起源就记载在宇宙历史记录中。一群高等文明外星种族经过研究评定地球环境后，认为这里已经能支撑起一个文明的崛起，所以他便从一些高度进化的星球采集细胞样本，并将其投入地球的海洋中。如果只是简单播种，地球很难形成文明，所以整个播种的过程要持续数亿年的时间。那么播种期间，外星文明做了哪些事情呢？人类起源是外星文明精心设计的结果，地球的未来早已注定。回溯者菲尔通过三尖塔文明的记录，揭示了地球生命的一种可能。他说，人类真的有可能变成神灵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外星文明采集细胞标本，将其投入地球海洋中，由此开启地球生命进化的进程。但这个播种过程十分漫长，因为他们要保证进化进程不被意外打断，还要寻找合适时机，开启地球生命灵智，帮助其发展出文明。人们可能无法理解外星人为何要在地球播种生命，这个问题菲尔并没有探查。但很现实的一幕是，人类当前也正在努力把生命带到外星球。我们的目的是做各种科学实验，寻找生命外星存在的可能，培养人类的另一个家园。那么外星人的目的是不是如此呢？根据菲尔所说，一旦人类文明突破瓶颈，就能到达更广阔的星系，找到更多适合人类居住的星球。如果人类也在某些未开发星球培养出文明，那么这个新星球
球的文明可能会视地球人为上帝，就像地球文明的经历一样。这句话的意思十分明确，就是我们人类崇拜的各种神灵，比如上帝、女娲、盘古等等创世大神，他们并非真正的神灵，只不过是高等文明的外星人而已。由于我们当时无法理解外星人的文明，因此便将他们视为神灵。通过神秘通道，菲尔看到了很多地球过往。他看到有外星飞船降临原始地球，他们在研究和探测地球环境，了解土壤和植物样本，以便更好地向地球投放细胞生命。只有地球评估合格，才能执行下一步计划。负责评估制定计划的并非某个单独的星球，而是一个被称为超级宇宙的地方。这个地方位于哈瓦那，是万物源头，是宇宙大爆炸的起点。由于哈瓦那的能量过于庞大，菲尔根本不敢靠近，甚至连探查都不可能。不过即便如此，我们也已经知道，那些频繁造访地球的外星人，他们的目的并非殖民侵略，也不是绑架地球人研究，更不是所谓的借地球人生子，他们只不过是带着任务来地球完善播种工作而已。菲尔还看到有3个穿着亮银色服装的外星人，他们刚刚完成地球采集任务离开，地球就遭到了小行星撞击。这3个外星人并没有看到这一幕，也为地球埋下了隐患。他们带回去的土壤使得播种计划通过，但却不知道因为小行星撞击，地球土壤已经被外星污染，这也是地球上会有各种疾病的原因。实际上很多外星球是没有疾病的，毕竟高等文明没有必要在培养新文明的时候添加这种负面元素。这就像我们做实验时肯定会排除一些不稳定因素，只不过万事都有意外，疾病就是外星文明在地球播种时留下的意外。那么外星人在播种后又是如何开启地球灵智的呢？天狼星人转世预言，揭秘地球末日的真相，携带优秀基因的人类将被提前转移，救世主不在地球。他还说了什么？真的可信吗？在各地神话传说中都有神灵和人类同住，教会人类各种生存技能的故事，这些故事是真的吗？菲尔给出的答案是，外星人的确曾和人类同住，在地球人具备智慧意识之后，负责播种的外星使者就开始与人类同住。虽然他们停留的时间一般不会太长，但却足以教给地球人很多生存的必备技能。由于他们远超地球人的智慧和强大，他们也被地球人视为神灵。这些神灵的故事一代代传承下来，就成为我们熟知的神话。我们一直不确定这个世界除了地球还有没有外星生命，但菲尔的一番话却告诉我们一种可能：这个世界不但有外星人，我们地球生命的演化与文明的发展竟然都与外星人息息相关。更甚者，地球文明的一举一动都在被外星人关注。只不过这个消息究竟是让人感到暖心，还是感到恐惧，就不好说了。根据菲尔的讲述，外星人在地球上建有基地，基地位于一个人迹罕至的地方，且做了高科技伪装，就像黑豹电影中的瓦坎达。表面上看上去是一片森林，实际上内部别有洞天，是一个远超地球文明的存在。这个基地在地球上有多个入口，百慕大三角就是其中之一。这里之所以会发生很多神秘失踪事件，就是他们误闯了外星基地。除了探究地球文明的起源，菲尔在催眠回溯中还看到了他前世3间塔文明对地球文明未来的预测。其实这不能说是预测，而是计划。外星人播种并培育了地球文明，自然是有一系列规划的。在他们的规划中，地球文明将一步步发展壮大，成为他们的友好邻居，守望相助。这种关系是平等的，而不是附属文明。不过3间塔文明的一个支线计划却透露出地球未来将面临一个大灾难。根据计划，外星人正在收集地球人的优秀基因，这里的优秀基因指的是那些没有携带疾病、基因比较活跃的人。他们会把这些优秀的地球人基因送到一个更加安全稳定的星球中。之所以这样做，是给地球人留下生命的火种，因为地球未来将面临一个大变动。这里的大变动究竟是什么呢？菲尔并没有得到答案，但他表示，如果未来发生核战争，或者发生陨石撞击，或者大型自然灾害，一些地球人会被转移到另一个星球，但地球文明不会因此毁灭，因为会有人留下来，在外星人的帮助下重建地球文明。这一幕让人想起神话传说中的救世主，在末日中，救世主会出现拯救世人，并带领人类进入一个崭新的时代。对于菲尔的讲述，我们当故事听听即可。不过话说回来，
我们已经聊过很多关于世界末日的预言和故事，最后基本都会出现一个救世主的角色。可见，即便是人们对于结局最坏的想象中，也愿意开一道希望的门。而怀有希望就是转机和改变的开始。看到这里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呢？欢迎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